请在今日下午一时，让我们一起将声呼求神。我要作他们的神，他们要作我的子民。希伯来书八章十节下。亲爱的天父，感谢你，你是那位守约施慈爱的神。昔日你愿意成为以色列的神，保护他们，引领他们，并以他们为子民，为眼中的同人。今日透过你爱子的宝血，为我们成立了新约，让昔日你为以色列所立的约，今日仍然立在我们生命中。信你的便成为新约中的子民，得与你建立美好的关系。我们为此献上感谢。主啊，感谢你在约中为我们设立律法，让我们明白你的心意，成为讨你喜悦的子民。求你帮助我们仰望你所立的约，仰望你这一位守约施慈爱的神。无论遇到任何事情，谨记耶和华是我们的神，我们是他的子民，是他眼中的同人。奉主名求，阿门。